今天又来吃螺蛳粉了。一碗合格的螺蛳粉必须要多配料，配料才是螺蛳粉的灵魂。可选择的配料有很多：酸笋、螺丝、木耳、花生、酸豆角、腐竹、炸蛋，还有很多说不出名字的配料。我点了一碗基础版的螺蛳粉，灵魂汤汁交给酸笋，臭味上头，汤底鲜辣浓郁，一口入魂，米粉爽滑弹牙，味道可以，不妨来试试。